如果你经常咳嗽、喘不过气，甚至走几步路就气喘吁吁，你以为自己只是气喘，可是有没有可能那是更严重的阻塞性肺炎？ COPD 或者慢性阻塞性肺炎和气喘两个是很容易被混乱的。你可能一直以为自己是气喘，结果确诊的时候已经错过最佳治疗的时间。阿巴嘎巴，我是Lisa，一名药剂师，曾经在医院工作过，在医院有接触到 COPD 的病患，我才知道有这个病。而且这个病呢，比想象中的还普遍。最可怕的是，很多人以为自己是气喘，他会说 asthma。COPD 和 asthma 有什么分别？COPD 的主要发生的原因呢是长期吸烟、环境污染或者是职业伤害，比如说粉刷油漆或者是工作的环境中有很多的粉尘。asthma 气喘呢就比较是因为遗传啊或者过敏的原因。COPD 和 asthma 气喘都是有气短的症状嘛，但是 COPD 的气短呢，它是会维持很长的时间，而且会越来越严重。asthma 呢则是时好时坏嘛，就看控制的怎么样，或者看有没有环境的刺激。有环境的刺激那就会发作，但是它也是可以控制的来。其实两个病症的症状都是很像的，最大的分别是 COPD 的进展呢，它是不能逆转的。如果说从1到5是最严重， COPD 的患者的症状呢，它就会从一直慢慢发展到5。那 asthma 呢，它可能就是1、2之间跳来跳去啊，生病的时候去到3，然后好的时候又回到1。气喘是可以控制的，这个是两者之间最大的分别。所以你说哪一个更严重？那我为什么特地要拍这支影片来告诉大家什么是 COPD？ 因为 COPD 跟气喘两个病症的治疗方法是不一样的，而且 COPD 它是不可逆转的，你一定要及早接受治疗，这样子才可以延缓它后面的发展。假如说我们从1到5是最严重嘛，你在阶段3的时候你就确诊 COPD， 但是你有接受治疗，它可能延长用了10年的时间你才发展到5，所以这样就可以维持你的生活品质。因为在最后一个阶段，这个病人甚至是不能出门的，他只能够仰赖一个氧气机。COPD 最可怕的地方呢，就是当你发现的时候已经错过最佳的治疗时间。接下来我要分享的是 COPD 的高风险群体，符合这些条件的人群呢，建议可以去医院检查一下。第一就是长期吸烟者，第二是每天接触粉尘、有害气体的人，比如说工厂啊、工地啊，50岁以上经常咳嗽而且痰很多的人，第四走几步就喘、爬楼梯更喘的人，都建议去做一个详细的检查。患有 COPD 的患者，因为肺部已经纤维化了嘛，然后又多痰，所以患上流感的话，他们的并发症的几率是比较高的。如果一个人知道自己有 COPD， 然后再加上有感冒的症状，那一个人呢，他会比较有警觉性。之前我在医院工作的时候，刚好是撞上疫情刚刚开始的时间，那个时候大家都疯狂的去找血氧机嘛 oximeter， 然后大家都会分享说，当你的 oxygen level drop to lower than 95%， 低于95%，你就要赶快送医。但是 COPD 的人，他们的血氧长期都是不够的，因为他们的肺部已经纤维化，已经受损，所以他们的那个血氧浓度呢，基本上都看它的严重程度，但是都不会到99%。我曾经看过一个 COPD 的病患，他来来回回进回医院啦，因为他气短的关系，然后那个血氧浓度呢，他大概是在93，就很不足的状态。但是我看到他就好像跟大家一样，因为他的肺部呢已经习惯了这种比较低的氧气浓度。但是这并不是长久之计啦，就是随着这个病情的发展，它最后还是需要一个氧气机来维持生命的。那个时候我们还需要去找方法帮这个病患去筹钱，去买一台氧气机放在他家，让他可以在家里长期的吸氧。因为 COPD 在马来西亚真的关注度不高啦，然后在日常生活当中又没有这个字眼可以跟大家说，因为我们医护人员说 COPD 长辈通常不会听不懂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用 asthma 这个字，所以就变成很多人以为自己是 asthma， 其实是两个不一样的事情。希望这支影片呢可以让大家重视 COPD 这个课题，然后赶紧去做检查。总结呢，就是 COPD 是一个不可逆的慢性肺部疾病，主要是由吸烟和空气污染引起的。虽然 COPD 无法治愈，但是可以通过戒烟、
用药和康复训练来延缓病情的发展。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有帮助，请你分享给身边的人。我是丽莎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